家有什么特别的感觉？我觉得没有哎、欸。因为我觉得，因为如果说要什么特别的感觉的话，我觉得对我来说我不用，一路上都是在学习的路上，就不会说就是到另外一个新环境，然后对旧环境什么特别感觉。留念啊，或是特别生气啊什么之类的，我觉得这都是一个过程。我只是想要在球场上面努力去打球。来，够挖的，不下。下一个这样，让你亚洲水牛，对，亚洲水牛厉害，亚洲水牛。你有喉咙吗？喉咙往前挡，直接过去了。结果还没讲出来。在主场，上礼拜在主场坚持到最后五分钟嘛，然后我们今天想办法把它坚持，把它打好48分钟。